恶魔之血，这种感觉很熟悉。嗯，是你啊，看来我们遇上了不幸的阻碍。开心点，我没打算杀了你，至少现在没有。战斗即将开始，十秒出发吧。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准备战斗。还有别的事吗？死吧，蠢货！我的心里只有恨。万象界域，我们重新设计了特里格拉夫保卫者，准备进行实战测试。终于，险恶逼近。保卫着机器人，终于出发了。
我们会报仇的。是吗？测试开始，攻击敌方保卫者，看看他的装甲能承受多少伤害。心里只有恨。我们的堡垒被摧毁了。邪恶，该换其他战士。看来保卫者的力量非常强大，了不起！邪恶逼近，要塞被摧毁了。选择天赋，快！占领这个佣兵营地，终于出发。实至名归的胜利。这只是一场小胜利，邪恶逼近了。邪恶逼近了，毫无挑战可言。即将就绪，在我启动它的时候，维持终端平台的连线吧。堡垒被攻陷了。现在英雄快点控制终端平台，启动保卫者。还有别的事吗？该结束了。
选择天赋。全力攻击，我要确认保卫者能承受多大的伤害。锁定目标，小心，我方核心遭受攻击，要塞被摧毁了。君子报仇，三年不晚。